老公呢？对面远方，对面家乡啊，对面舟山了。再远就是广东了。不嗯，要问我从哪里来，我的故乡在远方。为什么流浪？流浪远方，流浪。为了天空飞翔的小鸟，为了山间清流的小溪，为了宽阔的草原，流浪远方，流浪。哎呦哎呦，为了梦中的橄榄树，橄榄树。